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蓝色，是一个眼珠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毛毛虫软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果冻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双色奶酪棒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红色脚丫糖，把它拿下来。红色的小脚丫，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交出来，搭配上这个跳跳糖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刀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情绪蛋，把它拿下来。先把这个糖果吃掉。小贴画，小哨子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紫色，是一个骰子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巧克力。小鸭软糖。